这个是数控双卷的双4杠的切片机啊，冰箱拿出来的肉不用解冻，直接切，把肉推的挨住刀板就行，然后把这个压肉板压下去，不用太大劲儿，使上劲儿就行。然后推肉板往前走，推肉板前进。好，挨上就行啊。设置这个设置，你看啊，这个是1.2 1.3的话就按13，这个1.3，然后加减是这个，设置1.2，好，启动。